救生命，尽在生命电视台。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。各位善知识，妙法莲法经现在讲到第二卷，是在第四品信结品第四，这就是进门三周说法的第二周，比说一周立中根，就是中等根性的人以比喻的说法而得到利益，比说一周立中根，这有四段文。第一是正比开三显一，那就是比喻品第三，已经讲过了。现在是讲第二，中根临结，说明中根临结，这就是信结品第四。现在讲的就是中等根性的人听过前面的比喻品以后得到了解，了解以后啊，由他的信解力而以比喻来说明他的临解的情况。经文就是信解品，那么这个明中根临解科判是有两段，第一是金家续习，这个说过了。第二白佛自成，就是四大弟子禀白一佛自己陈说他临解的经过，这有两段。第一长文重诵正成临解，第二后十三句叹佛恩深。现在是讲的第一长文重诵正成临解，那么由长文由重诵，就是依这个文体呀分两段。现在讲的第一长文，长文有两段。第一旧法略临结，这个说过了。第二略比广临结，略比喻的详细叙述它的临结的这个意思，现在就讲这个略比广临结有两段。第一是利比越法合，现在讲了利比，第一知法说过了，现在讲了第二正利比，正建立他性结的比方啊，有四段文。第一是父子相识比，那么现在就讲这个父子相识比有四段文。第一子被父去，子被父去，这个文字有两段。第一被父而去，第二向本而返。那么这两小科的文字就是子被父去啊，上次是说过的，现在为了要接下文呢，再把这个文字对一对啊。经文就在第111页，第111页第四行，世尊，我等今者要说比喻移民十亿，这就是知法。下面就是正利比的第一段父子相识比，父子相识比四段的第一子被父去，那么子被父去的第一被父而去，经文就是比若游人年纪幼稚，舍父逃师，久住他国，或十、二十至五十岁，
这就是背负而去的经文。年纪长大，家父穷困，持贫四方，以求衣食，渐渐忧心，欲向本国。这就是第二，向本而返。那么合并起来就是第一段，子辈父去。上次就讲到这里，那子辈父去就是比方众生啊，被觉合成，无量劫来舍掉自己的本觉，被觉而合成呢，久住在三界六道的他国里，十二十到五十就是五道，在这个三界里面呢，五道轮转，一直到今天没有停止。年纪长大，就是说明他久远种下善根了，大小圣出世间的善根。那么经过无量劫来的轮转呢，吃尽苦头之后，就会厌苦求乐了。希望能够脱苦，那么所以觉得在这三界中轮转，家父穷困了，又穷又困，八苦交煎，苦恼无量。那么因此就想要找寻这个出世间了生死之法呢，持平四方，越众生轮转贪着无欲的情况，就在这个苦空无常无我的境界里颠倒，认为是常乐我净，升起四道，那么在这里奔驰于五欲沉浸之中，所以叫做持品四方。越知苦而想要去出苦方面说，就是追求出世间法啊，但是找不到正确的路线了，往往跑到外道里面去。所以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，有好多弟子啊，都是在外道里呀，学了好久，那么一无所得，那么这就持贫在外道的那些邪见境中。一求一实，一比助道，实比正道，那么就是。